在选老公这件事情上，我只花了3个月和他从相识到闪婚，结婚3年，现在我们有2个很可爱的小宝。闪婚闪育的我们经营着一个健康又快乐的家庭，家庭和睦对孩子成长还有包括夫妻双方的事业都有很大的帮助。一个好的婚姻第一步就是选对男人，以下这三个方面是我认为选好老公的标准，也是很多女生忽略的，分享给大家。第一点是原生家庭的相处模式，大家都在说找男人要找个有责任感的，但从什么地方能看出他对家庭的责任感呢？我认为先从他对待工作对待朋友的态度可以看出，但从深层次看还是要看他和原生家庭的相处模式。结婚后发现妻子对丈夫的影响真的只是生活习惯上小小的一点，但他的三观他待人接物的方式都是在他原生家庭当中成型的，他怎么对待父母，父母又怎么对待他，他与叔叔伯伯那个大家庭之间的融洽程度，这些才决定了婚后他如何和你的父母相处，他是否会主动关心你父母，甚至不计回报的照顾你父母，而且能看到他对家庭的责任心，对你们小家未来的一个参与程度，是丧偶式带娃，做一个甩手掌柜，还是积极的参加家庭聚会，也乐于给你亲戚帮忙。谈恋爱的时候我就发现我老公每天都要跟他父母视频，他说父母年纪大了，能陪伴的时间就越来越少了，每天视频虽然聊的都是你们今天吃什么菜啊，我今天吃了什么什么好吃的，这些很琐碎的话题，但是能让父母不孤单了，尤其是不在一个城市，这样能关注到父母的身体状况。第二点是情绪稳定，情绪稳定真的太重要了，这四个字就是对成年人一个最大的褒奖。如果他容易暴躁，一点就着，或者容易焦虑，唉声叹气，久而久之我们也会负能量爆棚，或者就是在跟他相处的时候变得小心翼翼，如履薄冰。特别是当你们一起生活，你们就会面对很多的不一样，只有相互妥协包容才能长久的相处。有了孩子以后更是，你俩生活习惯的不一样都有可能导致教育理念上的重大分歧，性格稳定的伴侣就会让你觉得特别踏实，你们可以一起沉着冷静的去商量怎么解决问题，生活中出现的大事在他眼中可能也是可以慢慢解决的一件件小事。谈恋爱的时候有一次我不小心订错了机票，到了机场以后才发现，而且那个机票是不能改签不能退的，我以为他会说我，但是他没有。然后结婚以后我把车给刮了，然后带孩子去打针忘了带疫苗本，他都没有抱怨过，而是第一时间跟我一起去处理去解决。第三点是发自内心的尊重你，和你长期相处的一个人是认真的对待你尊重你，还是会贬低你不遵从你的个人意愿，这一点决定了你在关系当中的幸福指数。如果他不够尊重你，那你们相处当中你就感受不到那种我很好，我被在乎，我享受自己的独立人格做出的决定和体验，那么久而久之呢，就容易丧失自信，无法做出自我判断，唯唯诺诺也不会开心。生完孩子担心身材走形，陷入带娃无法脱身，我就提出要缩短母乳的时间，他都完全尊重我的意愿和想法，他说我的快乐是第一位的，如果我不快乐那他和孩子也不会快乐，这种被尊重的感觉我觉得很幸福，而且会从心底去感谢他，也会愿意为他和家庭付出更多。那怎么看他婚后会不会尊重你呢？第一个是从日常相处当中，从你们今天去吃什么到旅行的目的地，他愿不愿意先考虑你的想法。第二是看他对待服务人员的态度，比如说餐厅服务员、出租车司机，还有门口保安等等，这些服务属性很强的人，他有没有颐指气使，态度非常差。如果他在服务人员面前换了一个人，那你就要小心了，他有可能以后在婚姻当中也会这样对待你。好了，这是以上3点，送给所有女生，希望你们可以拥有幸福。